音效在剪辑中的使用第2期，我们使用的剪映里有海量的音效，但是有些时候呢，你想要的音效效果，不管你怎么搜索，都找不到匹配自己剪辑思路的音效。是剪映里的音效库里没有你需要的音效吗？其实不是的，剪映里的音效它包罗万象，没有你找不到的，只是还没有人正确的教你查找的方法。音效的使用和关键词搜索上是有技巧的，它会让你剪辑出来的视频立马提升一个档次。我们首先来说一下音效的使用技巧，音效使用的元素联想法。我们看这段添加了背景音乐和添加了几个百搭的音效的视频，总是感觉呢少了一些该有的味道。那想要让你剪出来的视频更有质感，我们就可以来试试元素联想法添加音效。第一段的素材画面场景，我在已经添加了简单的音效，人跳入水中运动声音音效和水下气泡声的音效基础上，我来再参考画面中的元素，在这里继续添加了泡沫、水下深海潺潺音效和海底冒泡声。接着第2段画面，在已经添加了音效、搅动水面的声音的基础上，也是利用元素联想法，这里前面的水下深海潺潺延续到第2个画面一些，这个音效延续到下一个画面，在声音的转场中叫做 L cut。 在以后有机会的话，我会详细讲一下这个音效转场。那接下来的画面中，女孩身体露出水面，那在此时间点，我们可以添加音效，搅动水面的声音和积水搅动的音效。接着我们看到下一个元素是搅入水打水的动作，在这里加上一个跳水声，这个跳水声你需要测试音效，调整这个音效的音量。那接下来第2和第3个画面的衔接处，在这里我用了一个转场，我们就可以在这里用一个音效呼呼声。那当我们想要找到这个合适的呼的音效，这个转场音效呢，用汉字输入搜索一般很难准确的描述，找不到合适的音效。那么这时你就可以试试输入英文，这时候海量的呼的声音的转场音效，在这里你就试听，总有适合的。关于音效的使用，大致一共分为4种类型。第一个，转场音效，比如说故障转场音效，可以搜索呼的音效搜索，搜刷搜索，电流声搜索。第2类，拟音音效，比如说衣服声，我们可以搜索玻璃破碎的声音、踩踏的声音，我们可以搜索。第3种类型，情绪音效，比如说增加悬念，以及利用音效达到情绪上的攀升，我们可以搜索。重点强调性音效，我们可以搜索。第4类，环境音效，比如说风声，我们就可以搜索。江河湖泊溪流水滴，凡是和水能沾边的你都可以搜索。鸟语花香的环境音效，我们可以搜索，或者是搜索城市，这里我们可以搜索。总之一句话，你搜不到的音效都可以尝试把你要找的音效的关键词用英文的形式去搜索一下，那就没有你找不到的音效。关于日常的拟音音效，自己去录制也是完全可以做到的。关注我，持续分享更多的剪辑思维和剪辑技巧，我们下期再见。